这里呢是古墓博物馆里的壁画馆，《福禄寿三清图》，它的时期呢是清末民初，是出自洛阳的任家祠堂，这也是祠堂的壁画。这是一幅巨大的唐代古墓出土，这是一幅唐墓出土的武士图，它的头部呢已经不清晰，有破损程度。这一幅武士图呢也是出自唐墓，但这一幅呢整体保存比较完整。这是宋金时期的仕女图和孝子图，它们呢全部出土于山西宋金墓。这是明代出土的歌乐仕女图，非常非常的大，所保存的也比较完整，绘画比较清晰。这幅壁画呢也是出自一个明代的墓，是墓主人和他的家人在一起生活的描绘图。这幅仕女图呢和刚才那幅出自于一个墓的南壁和北壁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展馆的地下展馆，这里的壁画呢非常的多，而且呢篇幅都比较大。这是一座唐墓出土的阡陌出行图，这些呢都是上千年前的绘画。这些壁画的年代久远，再将它们从这个墓壁上给取下来，是非常非常的困难。这是一幅花鸟图，非常的写实。细节呢非常的细腻，边长为2米的壁画《逝者图》，这是一个门吏图，他手中拿着兵器，铁箍多。这些人物图呢均为唐代墓所出土，非常大，边长呢都是有2米之高。古人呢很注重孝道，这里呢是孝子故事图。这是西汉出土的壁画《天界图》，保存的十分的清晰。这是墓顶的玉璧神祠，这个呢是墓顶的藻井和墓顶的伏羲太阳，这是四神当中的伏虎，北魏的一位武士图。我们刚才看到那个西汉的天界图，就是非常非常精美，它的保存呢也是比较的完整一些。它这些壁画啊，它在墙壁上，在墓里取下来，是十分十分的困难。通过这些壁画呢，也向我们展示了几百年甚至上千年之前人们的生活的状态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壁画博物馆先看到这里，下个视频见。